现在告诉你西坛语文真正的来源，这众说纷纭啊。有的说梵天所传，大部分都是这么讲。但是我们要看密教的经典，世人不解，原以为由梵王所作。我们梵天嘛，梵志嘛，所以是梵王所作。啊，若依大毗卢遮那经，就是大日经嘛，大小的大，太阳那个字，大日经。此等文字者，自然道理之所作也。这是毗卢遮那佛讲的啊，非如来所作，也不是我毗卢遮那佛所作，也不是梵王诸天所作，梵王也不能做，诸天也不能做。如果虽有能作者，如来不随喜。如果有文字啊，可以做，由谁来做？这样的话，如来他无所不知的，他是大智慧的。你不要骗他，没有这回事情。所以他说不随喜。你做好事，他会跟你随喜，是吧？你做这个不是真正的事情，他怎么跟你随喜？所以他说不是啊。诸佛如来以佛言观察处法然诸文字，在虚空之间就是这些字形，就是这些声音。不管是哪一个虚空之间、宇宙之间的哪一角，都是同样的声音，同样的字形。为什么？因为是梵天呐，1000世界、3000大千世界，然后一直连扩展出去到整个宇宙，到梵天以上，都是那些自然存在的一种声音义理，所以他们用佛言才能观到。所以如实而说呢，来利益众生。为什么要说这些来利益？只要讲一个字，你就懂了，然后就专心观那个字，你就可以悟到很高的道理，甚至于可以观出他那一尊菩萨或佛的本尊出来。如果你一直观那个沙，观久了，你观世音菩萨就现出来了。先现出他的三昧行，也许是莲花，是吧？莲花现出来以后，最后他的本尊就现。所以这一段话很重要，这否定说我们所学的梵文是由梵天所做，说梵天是他已经知道，因为他管1000个世界，那所有1000世界的梵天都讲这个语言，那在外也是讲这些语言，那如来当然他全部看透了，他的注见是太广，所以西坛是由梵天所传，他传下来而已。那佛也自己也知道，所以他大概17个字，或加4个别曼达，所以成50个字。这是讲它来由。我现在来引证下来，先看看释迦牟尼佛出生的时候，梵文在不在？萨迦，这个他们的种子，他就到南毗尼那边，南毗尼就是尼泊尔的一个地方这是释迦牟尼佛出生的地方。那释迦族叫释迦族，他们在南毗尼那个范围里面叫迦毗罗卫国，就是靠近南毗尼附近现在你要学这个梵字的始末，你就要懂这个离车子。离车子，离车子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薄皮，薄薄的一层皮，或者这个薄薄的一片肉。那这故事它的祖先是什么来的？你花一点时间讲一下故事就是在古代，这个离车子还没出现的时候，有一个国王娶了一个太太。这个太太呢，怀孕10个月以后生下来，人家生下来是男女的小孩子，她生的不是，她生了一片肉。那这一片肉如果给国王知道的话，那怎么活下去？没有人，不能建国王，是吧？所以
就干脆把它做一个这个承载的奶子，然后把这一块肉放在里面，然后写用信这是某某皇后所生的一家龟，一家活体，然后盖上这个皇后的冠印，然后就放走。那有一个修行人，他有神通，也看到那边有一个东西在飘流，就去给它捡起来，一看，哇，是一块薄薄的这个肉。然后要带用信，这用信还有皇后带他的冠印，表示是真的是他生的，是吧？所以他因为是修行人，还有慈爱心，就把它捡起来。养，那怎么养呢？那很奇怪，你知道一个男生怎么养这个小孩？他用他的手指头，除非是流出他的乳汁出来，听起来好像是。这个是天方夜谭。在古代的时候，这种事情很多，是吧？像这几天你听到什么狮子跟什么老虎生出一个什么标出来的话，你认为是不可思议的。那古代的人跟动物交配，就生出斑族这个国王出来，他脚有斑，有那个斑马线的斑。为什么？因为那一头。演狮子不是真的狮子，他起了疑心，然后刚好这国王去到那里，然后就对着求我，这国王说：如果我不满足他的话，他起了兽性，把我杀死了，我就跟他这个相好了，相好也没事了，结果不久还生下一个真的人形的小孩子。就是他的脚是动物的脚，那个繁殖。这个后来当国王，是他的父亲的传给他，是吧？那这个佛比呢，他这么慈悲心，这个奶汁出来以后，慢慢养它，很奇怪，一块变2块，然后2块慢慢变成5包，5包就头1包，手2包，脚2包，这5头，5包是人形要畸形啊。真的就变成这样，这刚好是那1年继续养到这些旁边的这个农民就还有你这个修行人你专心修行嘛，你要照顾这2个小孩怎么照顾？我们来帮你照顾，你认真打坐修行，好，那就让他们带回去，这些农民带回去养，说养了以后，他们互相结婚，这个是。不晓得要怎么讲，就是男的跟女的是一对兄妹嘛，还是弟妹，我不知道，就结婚了，就是同亲结婚了，然后就2个变4个，4个变8个，这样子繁殖了，繁殖到最后这个叫离车来源，他们这个头这一支叫做交易，这么来。那你去这个帕特纳如果过去。我们都常常去会社里怀想，那里就是离车子，它的一个城市在那里，是吧？好，那这个就是说离车子之前的，这里是在讲佛教，我是引用它的年代到这个离车子之前这个年代呢，他这个佛呢，他还有去参访这个加德满都山。加德满都是这个尼泊尔附近，里面有一个加德满都现在是它的国都嘛，尼泊尔的国都，但是山也叫做这个加德满都山。释迦牟尼佛有到那里去拜访过，其实他的家乡就离那里很近，对，这是网络上这么写的然后呢，他的后代呢，他这个到这个阿卓嘎就是阿育王，阿卓嘎就是无忧的树，没有烦恼的树叫阿卓嘎。这国王你们故事里都会讲他太远了。那阿卓嘎呢，他后来是本来很坏的，后来信佛了以后呢，他就开始
这个这个伦比尼这里是在BC 公元前2世纪的时候所以你要知道这个离车族前时期大概是2世纪这附近。那这里所讲的这是离车族之前，这是离车族的时间呢，是在这个西元400到750年之间，算离车族时间，这是之前，这是正式的离车族时间。这边还是离车族的时间，600到1200，所以离车族的时期呢，总共从这个西元400年到1200年都是它的时间那你看后面呢，那到这个马拉王朝的时候，马拉王朝就是尼泊尔这边的国主，不是印度那边的国主因为这个范围已经看下一章就知道，已经在印度整体消失了，佛教在那消失。看这个表你就知道，就出现刚刚那个表就引用给你看，这个真正的这个表古梵文时期呢，叫布拉哈米就是梵文。这纪元前5世纪，释迦牟尼佛出生。现在2010年了，下去是2554年，这世尊下生我们国历是2554年，那现在西元是2010年，扣掉的话是544年，那时候出生的西元前。然后他曾经到加德满都山，就刚刚跟你讲，那时候的他们加德满都这个尼泊尔这边的国王吉德达西比大概是西元前400多这世尊有80岁，这中间去了哪一年不知道。那慢慢的孔雀王朝就建立了，那是在西元前300年阿育王纪元前第2世纪建立这个石柱，在阳平释迦牟尼佛出生的地方，所以西元前200到世尊在的这个有200年的差。那世尊曾经预言他入灭以后100年，这个阿育王要出现。阿育王出现的时候，他开始很快，后来信佛以后，他就会建很多的塔盖很多的这个水池。这个你去参加印度去参访的话，这个故事都听过那你这附近呢，你要了解，他们都是属于这个离车族时期之前的前期，还没有进入正式离车期。那离车族这一个期间呢，刚刚看了，从400到1200都还是他的时期的。这中间发生什么问题呢？在之前呢，从这里就跨到这里来，对吧？这是 BC 这是 AD 所以这中间呢，200再加400，600年之间，还是算这个离车族前期，还没有进入离车族的这个正期，那这个时候印度教跟佛教并存于印度。那在西元500年的时候，加上世尊在500年，刚好1000年，正法在印度灭掉。所以正法灭掉都是戒律，懂戒律的人都被杀死了，剩下一个三藏法师跟一个阿罗汉，这2个懂戒律。结果在同一天布杀的时候，被两边缅马搞得不痛快，小问题跟大事情。你捅我的师傅，我捅你的师傅，两边就杀死这2个善知识了。结果正式佛法在印度灭掉，这个世尊都有预言。那灭掉又怎么办呢？所有佛教就从尼泊尔传、西藏传，再传到中国。有的人西藏是说传到蒙古，传蒙古又再传回西藏，因为这个经典历史的时候不大那个所以你要了解我们现在所学的这个西藏看下一章，你就了解是它在哪个时期那这一章
这个是刚刚就讲了古梵文的书体，对吧？这一行是啊，代表啊。这个是离车组的前体要增加字母。这个是离车组的后体改成这个字形，然后要增加字母。这个等一下看总的12字母的话比较清楚。然后从这边呢，这边过去就尼泊尔的皇族了这个迪拉达，或者是这个南迦那，就是南扎底或者布吉玛，或者尼瓦利或者马伊利，或者比耶当比耶当是西藏西藏的梵文这刚刚讲的纳威那咖喱就是这样。现在一般人在外面讲的梵文就是天成体，对吧？那咖喱就是这样。那我们比较熟悉一点的这个南扎底呢，也是从尼泊尔传过去的梵文，这个在经典上出现很多，是吧？这样的比较多。现在在用的是这个，那个托马斯介绍的是这个，这个西藏人用的是这个梵文。好，下来。那我要告诉你，就是说，释迦牟尼佛在小的时候，5、6、7岁的时候就要上书塾我们叫书塾去念念这个唱阿的时候，诸行无常，诸如是生，去写啊、一、乌、诶、哦。为什么没有长短音呢？只有啊、一、乌、诶、五音呢？早期梵天传下来就只有这5音。后面是体文以后就不列出来了。我只要证明说早期布拉哈玛这个字母只有5个音。好，下一章。好了，那这个就是早期这个梵天传下来的12个，这2、4、6、8个字母，有长音一、乌、诶、哦、昂、哦，这8个字。所以母音呢只有这2个算1个字，一、乌、诶、哦，是5音那真的古梵文只有这5个母音到这个离车组后期的时候呢，才出现满车了，又加了4个字，别马达以外呢，长短音都列进去。所以从这里开始可以了解这个梵文是在世尊在的时候就有了。那现在很多人就会说，古代梵文没有文字，你去这么引证的话也没有文字，世尊在的时候就有文字。而且流行在刹帝利跟婆罗门的高阶层的才会，那只是它以后字在会变，所以我说字形会变成这样子。现在问题就是为什么要用长音？因为古梵文下来不必长音，你说不必长音怎么念？那就是西当。那西当碰到从上要转下，转不下去的话，那就加一个涅盘音，拉当就下来了，拉当达拉呀呀。因为古代的天神，他们懂得西盘音，懂得涅盘音跟懂得大风音，所以他们可以自在的转。但是慢慢失传了，到这边他们不懂了，那不懂听人家讲。南妈是比较长好了，这个字把它弄长音了。他不知道这个妈，人家是念妈，顿一下，这样懂吗？老生应该听得懂，新生不懂我在讲什么。就是因为你从上要念到下面来不好念，所以要有一个涅盘音加进去。这个涅盘音是没有声音的声音，是吧？上，
那顿一下呢，就念小名在里面。萨帕拉巴哈诶，大家做有这一句嘛。萨帕拉巴哈诶，这里面就有两个念的。那后代的人不懂啊，那不懂看他们念六字念那么长，对吧？那就改长音嘛。所以这么啊哈一乌诶哦就勾出来了，是吧？艺术是这么的。所以你懂得古代的戏坛的话，它是没有什么常规，它都是用念禅音跟大空音去转，念得非常的优雅，是吧？好，下来，好了，最后让你们欣赏怎么写，那你们也发到讲义了啊，所以你们自己要回去认真写。